好的，感谢现场所有的家长在上半场的配合。在这边我们看到了100分的家长，也给孩子最棒的言教跟身教，再次谢谢你们。接下来我们的孩子将在这个舞台上拿到人生的第一张毕业证书。在这个典礼去开始之前，有几件事情再次叮咛各位亲爱的家长，待会在典礼去过程当中，请尽量坐在位置上。如果你要摄影或拍照，请尽量坐着，用远距离镜头的方式来做摄影跟拍照。现场猫熊幼儿园，我们有请专业的摄影老师，在会后也会把它烧成 DVD 制作给我们毕业生家长，所以请家长不用担心。接下来我们要再次确定你的手机是否把我们转为震动或是关机。最后待会在典礼序上面给我们老师，给我们亲爱的孩子们最热烈的掌声，因为你们的掌声就是对他们的一种肯定。猫熊的宝贝们，每位都是幸福的孩子，从小就在爸爸妈妈及许多家人们无微不至的照顾呵护之下，为他们选择了好的学校，认识许多好的朋友，每天开开心心，无忧无虑。现在我们的宝贝即将从猫熊踏入人生的另一个新的阶段，小学。成为小学生，孩子们能够如此的茁壮，背后最大的功臣不过于在场的每一位家长。今天爸爸妈妈们在这个重要的时刻，要对我们毕业生献上最棒的祝福。接下来我们要欢迎的就是我们今天的主角，毕业生进场。李明浩，明浩妈妈希望在未来人生的旅途上，你能够勇敢坚强，成为一个温暖懂得关心别人的小暖男。亲爱的慧慧，你是个充满耐心的小公主，喜欢照顾幼小的同伴，记得要继续保持有颗温暖的心哦。方雨翰，叶晨宇，宝贝，你看哥哥要毕业了，好快就要当小学生了，爸爸妈妈希望你能够越来越懂事，平安健康快乐学习。亲爱的晨宇宝贝，你是上天送给爸爸妈妈最好的礼物，希望你在小学有精彩快乐的一天。敬礼。陈方伟，于星云，希望方伟毕业后不要忘记老师的教导，要珍惜猫熊的好朋友，希望你一直都这么开心，恭喜你上小学了。的云星宝贝终于要毕业了，爸爸妈妈祝福你在进入小学阶段能像咱猫熊一样开心学习，快乐长大。哇，好棒。赖品成，品成好快要升小学了，希望你能够成为勇敢又善良的好孩子，开心的学习新事物，爱你的爸爸和妈妈。麦麦，妈妈希望你上小学后能像猫熊一样快乐，喜欢学习阅读，有许多好朋友，每天给你一个拥抱。肖敏书，曾子云，敏书，听你说着期待要当一个小学生，惊觉你长大了，恭喜你毕业，希望未来的你也能认识很多的好朋友，天天开心的学习。子云，你 love you forever， 简单一句话代表爸爸妈妈所有的希望在你身上，希望你健康快乐。敬礼。潘子璇，左安杰，很开心你即将毕业了，一学准备要上小学，又是一个新的开始，长大了也要更懂事，加油宝贝，我们爱你。亲爱的安杰宝贝，妈妈希望你每天都开心健康，乐观进取，勇敢尝试，更能有颗善良的心，乐于助人，永远爱你。何香怡，许明婷，很开心参加山里的第一个毕业典礼，在猫熊里交到很多好朋友，也学习到很多，祝福你未来上小学能够快乐长大。明婷，谢谢猫熊提供的学习环境，让你蜕变成能照顾人的大姐姐，希望你勇敢面对挑战，爸妈永远是你最好
最好的后盾。陈冠志、林子晨。冠志，看着你成为懂事的小孩，爸妈很开心，未来希望你快乐成长，谢谢细心照顾你的老师，给他们一个拥抱吧。李晨，希望你做一个品格端正的孩子，继续保持热爱学习的心，从生活中发掘欢笑和乐趣，祝福你未来充满恩典。敬礼。邱慧泉、张轩宇。慧泉宇哥哥，快乐有活力的你带我们上好玩有趣的毛熊幼儿园，下一场赛事将会在小学，祝你以勇气和信心得胜，加油。亲爱的轩宇，谢谢你健康来到我们家，如今要毕业了，未来无论遇到任何事，父母都会陪着你，你永远是最棒的宝贝。欢迎谢成龙、苗慧乔。宝贝，婉婉毕业了，谢谢你来我们家当我们全家的小可爱，你总是很贴心，我们都爱你，现在勇敢的牵着哥哥上小学吧。亲爱的苗阿乔小朋友，恭喜你即将迈入小学，爸爸妈妈希望你能够继续开心的笑，并且用你的笑容感染你的新朋友。张元义、李子琪。亲爱的元义，恭喜你毕业成为小学生，相信你在小学能够交到好朋友，一起勇敢学习，开心成长，爸妈永远支持你。子琪，今天开始你就是小学生大姐姐了，除了要开心迎接小学生活，也要记得谢谢毛熊老师们这几年的照顾。敬礼。答应。蔡云欣。依稀还记得抱在怀里，现在却要参加你的毕业典礼，英英妈妈希望你勇敢快乐的往前走，加油宝贝。云溪，你的点滴成长都让我们欢心，未来路很长，我们愿一直陪伴你，希望你乐观自信仁爱，走好人生每一步。林玉恩。林静云。亲爱的玉恩，愿你永远健康快乐，与人为善，坚强负责任的迎接每一个新的开始。云宝长大咯，要进入小学，爸妈觉得你越来越懂事，相信你在学习上会不断进步，希望宝贝天天开心，身心健康。高欣。云敏轩。高小妹，恭喜你毕业了，进入新的环境，记得猫熊给你的温暖以及陪伴你成长的老师同学，希望你每天都开心。敏轩，你即将离开幼儿园当小学生，相信你一定会像在猫熊一样，按照自己的步调乐于学习，感受成长的喜悦。敬礼。陈燕妮。王新宇。燕妮，这是你第一个毕业典礼，也是开启人生下一个阶段的一道门，希望你健康，用好奇心持续探索这个世界。啾啾，恭喜你要毕业了，爸妈期待你跟老鹰一样张开翅膀，自由快乐的飞，勇敢追寻属于自己的广阔天空。敬礼。黄浩真。沈新君。小贝，恭喜你即将迈向新的阶段，希望你在小学跟猫熊一样，遇见认真有爱心的老师，结交到许多的好朋友，越来越独立。米娅，愿你能够找到你让你人生丰富快乐的所有元素，体会每一个边际，都让生命有不同的意义。敬礼。张君浩。林品瑜。还记得第一次送你上学的难舍难分，转眼间你已经长成懂事活泼的大哥哥，希望你投入并享受每一个阶段所带来的成长，我们爱你。品瑜，希望你带着温暖的个性，热情的笑容，持续前往人生的另外一个阶段，热爱生命，享受生活，并平安喜乐的长大。徐旭哲。陈永兴。恭喜你宝贝毕业了。宝贝咪呀，你在猫熊度过三年快乐的时光，也交到很多好朋友，祝你毕业快乐，希望你能一直快乐成长学习。敬礼。张成哲。李佳音。亲爱的成哲，愿你带着满满的勇气
怀信心迎接全新的挑战，毕业快乐。嘉音，恭喜你要毕业喽！接下来你会遇到更多好玩的事情，请你放心去体验，爸爸妈妈一路上都会陪伴你。张美豪，张英佳，美豪宝贝，恭喜你毕业成为小一新鲜人，希望你更成熟、懂事、保持贴心，当个有礼貌的好小孩。贝卡，在猫熊度过两年的愉快时光，终于要毕业了，希望你带着珍贵的回忆，在小学继续编织更美好的记忆。吴哲安，林时琪，在猫熊的日子是我们全家极为珍贵的回忆，未来爸妈祝你健康平安开心，做个知恩感恩的人。时琪，一直以来你对新事物的体验学习都兴奋不已，祝福你的小学生活你会继续开心学习平安长大，爱你。蔡佩杰，蔡佩静，踏入人生的第一个阶段，爸爸妈妈期待你们用正面思考、终身学习的态度来面对未来的挑战。人生必有挫折，爸爸妈妈永远是你们的靠山，希望你们能够成为对社会有贡献的人，加油。孙瑞宁，许真晴，瑞宁，看着你学习成为懂事的姐姐，妈妈很开心，祝福你一生有恩典慈爱，手中所做的事尽顺利， Love you forever。 我是爱爱班许真晴，我最爱爸爸妈妈、阿公阿妈、弟弟跟意大利面，谢谢家人老师，我要上小学了，祝福大家天天开心，敬礼。在人生的道路上都有每个人要自己走。